桥社区大学，停课不停学，在家防疫不无聊。欢迎你加入我们的手工皂课程，我是手工皂老师张淑慧。今天我们要教大家制作金盏花抗敏皂。在打皂之前，我先来介绍一下我们要用的制造打皂工具。大概一公斤容量的不锈钢锅一个，100公克容量的不锈钢杯一个，500cc 耐酸碱大量杯两个，这个是用来调制碱水用的，30cc 小量杯两个，这是用来装量精油用的，打蛋器一个，刮刀一个，0到100度的温度计两支，用来测量温度用的，再来就是一个电子秤。接着皂液打完了，我们需要2条毛巾或者保温袋，如果你没有保温袋，你就用2条毛巾把它包裹起来，放在红白塑胶袋或者是提袋里面，任何可以用来保温的工具都可以。再来就是一个细胶的吐司膜，或者是林凤营牛奶纸盒，装填皂液用的，不可以是利乐包那种里面有锡箔的盒子哦，一定要是帮里面是干干净净白色的那种牛奶纸盒。再来就是报纸，如果你怕桌面上不容易清理，或者是你家的桌面是大理石甚至原木的，我会请你们把桌面铺上保护的，像报纸之类，方便你善后跟整理。接着围裙、护目镜、口罩跟抹布是必备的，尤其是护目镜是用来保护你眼睛，避免皂液溅出来。口罩是在我们调碱水的时候，避免有一些刺鼻的机会来保护自己。而围裙是用来保护你身上的衣物。如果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就要认识我们今天所做的配方跟材料咯。今天要教大家做金盏花抗敏皂。我们今天会用到总油重1700公克，油品有4种，椰子油、棕榈油、金盏花浸泡橄榄油跟未精制洛梨油。我们所需要的椰子油有140公克，棕榈油140公克，金盏花浸泡橄榄油315公克，未精制洛梨油105公克。接着你会看到表列里面油重的右手边有一排皂化架，这个就是油品皂化反应所需要的氢氧化钠的功课数。椰子油皂化架是 0.19， 意味着1公克的椰子油需要 0.19 公克的氢氧化钠来皂化它，所以右手边的氢氧化钠功课数是140公克乘以 0.19， 得到椰子油所需的氢氧化钠功课数。今天我们需要的氢氧化钠总重是103公克。水量的部分，我们今天用到2倍的水，也就是氢氧化钠功课数乘以2倍，所需的水量是206公克。精油的部分，我们今天用的是薰衣草精油、广藿香精油及薄荷精油各1%，每一种各是7公克的精油。接着我带大家来认识我们今天的主角金盏花。我们先从我们东方的观点，本草纲目的观点，来看看金盏花有什么样的功效呢？性味，它的味道是淡，是平的，它的花有点苦，它的性在根的部分是平的，性平。好，归经是归肝、大肠经。好，接下来我们要看到它在我们东方的功效是凉血止血。凉血止血的部分主要是用在外用的部分，清热泻火。根的部分呢，可以活血散瘀、行气利尿。接着我们要来看金盏花在西方是怎么样要利用它的功效呢？
欧洲民间外用的皮肤黏膜的各种炎症都会用到金盏花，主要是用来处理皮肤的疾病、杀菌、消炎跟止痛。尤其在过往战争的时候，西方医生常用来治疗受伤士兵的伤口。它黄橙色的花瓣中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胡萝卜素具有修复皮肤与再生功能。这个杀菌作用来自金盏花所含的单宁跟金盏花素的成分，也就是我们今天会把它用在手工皂里及制作金盏花膏的功效里面最重要的部分。接着我要带大家来看一下手工皂是怎么组成的呢？在手工皂的世界里，它是一个化学的反应，也就是油脂加上碱加水等于皂加甘油的皂化反应。油脂里面含有脂肪酸跟甘油，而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会做手工皂，想要保留原本油脂里面的天然成分。碱的部分在固体手工皂里有氢氧化钠，一体皂我们用氢氧化钾，加水，碱加水就是氢氧化钠的水溶液，再加上油脂，经过搅拌之后就会成为我们所要用的手工皂。油脂是手工皂里面占有比重最大的一部分，而它决定肥皂的成品特性跟质感，还有不同的油脂会达到trace 浓稠所需要的时间也不一样。每一个人可以依照你个人的皮肤需求跟喜好来决定配方中各种油脂的分量，这也是手工皂最有趣的地方。有时候同样的油脂也会因为不同油脂工厂在抽取或添加的物质不相同，呈现不同的质地或者是颜色。那一般价格比较又昂贵的油脂通常会被拿来做草纸使用。那因为脂肪酸的比例不同，油脂会呈现固态或液态，最明显的会是椰子油跟棕榈油。所以你们在卖超市卖场看到的椰子油，它都会是固体白色的，那是因为卖场的温度里面有冷气，在20度 C 以下，椰子油跟棕榈油会有冬化反应，会是固体白色的。但它们到了夏天，因为气温比较高，所以它们就会回复到液体油脂的状态。你看，手工皂里面的油品是不是很有趣呢？我们可以依照各自己调配喜好的喜欢的配方，也可以学会手工皂之后，为自己周围的亲朋好友量身定做个人专属的手工皂。接着我们要来认识我们今天除了油脂以外最重要的角色——氢氧化钠。氢氧化钠俗称烧碱或碱科气钠，化学式为 NaOH， 它是一个重要常用的强碱化工原料。一般你们会在化工行买到会是粉状的哦，像盐一样细粒的，还有一种是片状的，它叫片碱。另外一种呢是溶成液体的氢氧化钠，它又叫液碱。一般我们会在化工行买到的会是 45% 的液碱。那氢氧化钠呢，它只溶于水，不会溶于油，所以后面我带你们调碱水的时候，你们务必要让每一个氢氧化钠都能够溶在水里面，好，变成氢氧化钠水溶液之后，我们才能继续操作。椰子油，它是制作手工皂不可或缺的油品，它有绝佳的起泡力跟清洁力。通常它最被大家所熟知的会是加湿皂，100%的椰子油可以制作清洁力非常强的加湿皂。它含有饱和脂肪酸，颜色白，而且会使肥皂质地比较坚硬。冬天冷的时候会成为冬化现象，是固体的，所以它夏天会是液态，冬天是固态，这是正常的哦。棕榈油，它是从油中果肉榨出来的，用棕榈油制作的肥皂比较不溶于水。一般啊，如果我们用的软油比较多的时候，就会搭配到棕榈油。
让它可以增加它手工皂的硬度。那西方人称它为是植物版的油脂，泡沫小而少，但是只有从油中和提炼的和棕榈核仁油，它跟椰子油一样，它可以替代椰子油，所以在购买的时候可能要小心的分辨。一般我们会把它放在油瓶里面跟其他的油混合制作，但它比较少的缺点，如果你喜欢泡泡多的话，它的泡沫是比较稀少的。接下来还有一支油品是我们用来浸泡金盏花的橄榄油，它是欧洲手工皂最常用的油脂之一，它属于软性的油品，滋润度高，起泡度稳定。一般最常被你们被称颂的是72%的橄榄油，也就是所谓的马赛皂。橄榄油含有维他命和矿物质，它有丰富细腻的泡沫，还有丰富的油酸，这个可以保护我们的皮肤，给我们皮肤修复弹性的功能，尤其是受损老化或问题的皮肤，保湿和滋润性极佳。今天金盏花里面浸泡的是初榨橄榄油，也是 extra virgin 的橄榄油。那这个橄榄油它比较多的油酸，那我也比较喜欢它的是因为一般我们家里都使用这个油，那它用来做皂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哦。最后一支油品是洛梨油，洛梨油也是我做皂最喜欢的油品之一，它含有丰富的维他命、卵磷脂、植物固醇跟钾，不饱和脂肪酸的含量很高，非常适合做不过敏手工皂，还有婴儿用皂，尤其是做母乳皂。它还可以改善干性肌肤跟晒伤引起的皮肤问题。那如果你把它用在按摩油上面也是非常好的哦。它对皮肤问题的肌肤，还有一些新陈代谢跟淡化黑斑、消除皱纹都有很好的效果，尤其在软化跟治疗皮肤的功能上面。如果你对坚果类的油品是极度过敏的，我非常推崇这一款植物油，洛梨油，它很适合婴儿及过敏性皮肤炎的人使用，甚至把它拿来制作乳液、乳霜或油膏都是非常适合的哦。我们今天做皂的材料，接着我们要来看我们的过程，我们的流程是先调碱水，把氢氧化钠分次倒在水里面，每倒一次搅拌一次，直到所有氢氧化钠全部溶完。接着我们要依照配方里面量称油品，把油品倒到不锈钢锅里，等到碱水降温到45度的时候，再将碱水缓缓倒入油脂中，边倒边搅拌，直到皂液 trace， 也就是呈浓稠美乃滋的状态。接着呢，我们要倒入精油搅拌均匀，然后倒入细胶膜保温24小时，24小时之后再脱膜切皂，切皂后需要晾皂30天以上让它退碱。很多时候我们浸泡了浸泡油之后，它可能会有剩一些些，可能也没办法打一款皂，所以今天我们也会利用所制作的金盏花浸泡橄榄油来制作金盏花膏。首先我们需要的材料有金盏花浸泡橄榄油48公克，味精制蜂蜡12公克，薰衣草精油10滴，广藿香精油10滴，薄荷精油10滴。接着呢，做法将金盏花浸泡橄榄油48公克，味精制蜂蜡12公克，隔水加热溶解成为液态，接着等温度稍降到50到60度，加入精油搅拌均匀，倒入油膏盒里面等待凝固，就可以使用了哦。到这边有没有很心动啊？那我们就跟着我一起动手做做看吧。认识完我们今天所要制作的原料，现在我要带着你们从调碱水开始，一起来制作我们今天的金盏花手工皂跟我们的金盏花膏。首先我们必须要把已经准备好的氢氧化钠
103公克，跟纯水206公克。溶成我们要的氢氧化钠水溶液，记得氢氧化钠分次倒到水中，并且搅拌到溶解。这个部分呢，我请我的小帮手帮我到外面户外阳台去把它溶解完毕。接着呢，我们要再准备一个不锈钢锅。不锈钢锅，我们要把我们刚刚准备好的椰子油，这里我们已经准备好的椰子油140公克倒进来。再来棕榈油140公克也倒进来。再来金盏花浸泡油，我们今天金盏花浸泡的是橄榄油，有315公克，也把它倒进来。记得金盏花浸泡油要先滤过。油滤完之后就剩瓶子里面大概就剩下金盏花而已。那因为今天我们金盏花浸泡油还有剩了一些大概约莫48公克左右的油脂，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把它拿来做金盏花膏。再来我们还有一个味精制洛梨油105公克，我们把它倒进来。好，接下来我的小帮手也帮我把提前水给调好，拿来给我了。接下来我就要带着大家把碱水倒到我们的油锅里面，开始打造咯。好，这是我们的打蛋器。记得碱水倒到油锅的时候，请你们一定动作要慢，不要让它溅出来。好，边倒我们可以边轻轻的搅拌。直到所有的碱水都倒进去，搅拌到什么时候呢？我们得搅拌到油脂变泛白哦。你现在可能还看得到油跟碱水，也就是油会略略浮在上面，碱水是在下面，水的比重比较重。我们要搅拌到它颜色比较白为止，我们就可以略略休息一下，停下来。我就停下来的时间，我会带着你们做金盏花膏。其实你们在家也可以这样子操作。有时候，今天好，我们大概打到这个程度，你说，它已经快好了，对，没有错哦。浸泡油它搅拌，还有它，比较容易，比较容易打哦。我们先放着。这边呢，我会把我们的锅子打开。开火之后，这里是我们今天多出来大概50公克左右的金盏花浸泡油。好，然后我准备了蜂蜡12公克，蜂蜡我会把它拿下去溶，等一下我再把金盏花浸泡油倒进去。完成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倒到我已经准备好的铁盒里。好，你看哦，我们的膏液已经好了。好，这时候呢，我要把我准备好的薰衣草精油 7cc、 广藿香精油 7cc、 还有薄荷精油 7cc 给倒进来。这是浸泡油的部分啊，因为它把植物里面的成分给萃取出来，所以在制作的时候其实不太费力的，它很快很快就可以帮我们完成。你看我们这锅灶没有打很久，
是不是？好了之后，哎，老师啊，怎么会变这样呢？没有关系哈，因为我们今天暖油比较多，所以等一下我们再来整理一下就可以了，好，不用担心。你看，它还是可以有足够时间让我们去把它充分的把它弄整齐。那等一下那个不平整的部分，我们可以略略整一下就可以了。把锅边的我们都把它搅拌，把它刮干净，放进来。再左右晃一下哈，让它平一点。我不平的部分，我们可以用刀刮刀，然后辅助，把它弄平整。如果你很介意它不平的话，那装的容器你们可以，如果没有细胶吐司膜，可以用牛奶纸盒。记得牛奶纸盒内部不要是利乐包那种里面有锡箔纸的，它剪我们里面因为有氢氧化钠，它很容易把锡箔的部分给咬掉哦。就锡箔部分就融掉了。哇，我现在闻到的都是薰衣草跟广藿香的味道，超赞的。哎，略略的把它弄平，但我今天不想要它太平，我想要它有一点点图案，所以我就会拿起我平常在修饰用的小汤匙，这样略略的平就可以了。老师，你把它弄平了，再把它弄不平，对，等下它起来，它就会有，就是喜欢这样子。好，其实有时候，我记得我去欧洲玩的时候，他们的传统市场有卖手工皂。它上面会撒花瓣这一些的东西，但是啊，这在台湾真是不适合的东西。台湾啊，潮湿，你撒在上面的花瓣很容易，因为气候潮湿的关系长虫。可是，哎，为什么欧洲不会？因为他们气候干燥，它比台湾干燥许多，所以它不会长虫在上面。但台湾会，那我去欧洲旅行的时候，他们手工皂就像这样，他们会在上面可能用汤匙啊等等的做一些纹路，就是一个很自然的纹路。那至于你喜欢平整一点、整整齐齐的呢，还是说，我想要有一些些的纹路放在上面，做手工皂、做手作就是这么的轻松，你可以随你自己的喜好去调整，它没有一个完全的正确答案，因为所有的创意都来自于制作者本身。那至于你想要在上面好弄些什么样的花案或者是做渲染，在下一次的课程里我就会带大家一起制作。现在我们要来看我们的蜂蜡，等一下呢，等蜂蜡融了之后，我就会带着你们制作我们剩下浸泡油所要制作的金盏花膏。皂液打好之后，就会像现在你所呈现的这个样子。记得打好了以后，你要准备了一个保温袋，具有保温效果的保温袋，让它躺在保温袋里面。
让他继续完成他未完成的召唤反应。在这中间呢，可能过程当中你摸一下保温袋，它会绿绿的，老师它会烫烫的，那没有关系，因为你把它放进保温袋保温的那一刻开始，召唤反应跟放热反应会持续的在这中间运作着。所以它会放热，会袋子会有点温温热热是正常，你都不要在这中间24小时内你都不要打开它，等到24小时之后成罩了，它就是一个可以完全手工罩，那我们就期待24小时之后成罩之后我们来打开它，然后接下来我就教大家怎么样切罩做罩。好，那这个我们就先放到一边去。刚刚你们有看到，现在我的前方有一杯金盏花浸泡油啊。每一次做浸泡油不太可能就泡得刚刚好，老师我每次油都倒刚刚好，可是它为什么会变少哦？因为我们在制作浸泡油的时候，这中间倒进去的油脂它也会被我们的植物给吸收掉一些些，所以以至于你会觉得，为什么我倒进去的怎么会不太一样呢？所以我倒500进去，我倒出来只有400多公克，这样是对的吗？没有问题哦，这样是对的。好，那没有办法刚刚好的状态之下，有可能就像我现在这样，多出来的，这边大概48-49公克左右。那我准备的今天的浸泡油48公克，然后对上我现在正在加热的融化的蜂蜡12公克，我们就可以运用金盏花浸泡油制作生活防护膏，那这个可以给敏感性肌肤的孩子使用。另外我还准备了薰衣草广藿香跟薄荷精油，在孩子如果尿不整或者是皮肤有被蚊虫咬伤的时候，那它比较敏感一点，我今天这一款金盏花浸泡油的膏就很好用。一下让你们可以看得到。好，那蜂蜡什么时候，你看蜂蜡先一点点，好，我们让它继续的融到最后。这个方法呢可以适用在很多的浸泡油上，如果我今天浸泡的是紫草浸泡油，也会是这样，你可以取一些紫草浸泡油出来，那对于一部分的蜂蜡。如果今天我不做成膏的时候，金盏花浸泡油我也会直接拿来做按摩油，对上我想要的功能性精油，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好，接下来我要把我的橄榄油倒进来。可是为什么变这样？我的橄榄油是凉的，它这样是正常的，我们用一些温度让它继续融化哦。当蜂蜡遇到凉就是室温或者是比较凉比它温度还低的植物油的时候，它会变成凝固的状态是正常的，我们只要加热让它继续溶解就可以了。这个油品，这个浸泡油，它用在我们的按摩油上面，你可以拿一支滚珠瓶把它对上你想要有的功能性精油。如果像我女儿，我就会用薰衣草广藿香茶树做成按摩油给她，因为她当她手湿疹犯的时候，接下来就是皲裂，就是会干会裂，那湿疹犯的时候会痒，所以这个按摩油对他来讲的帮助很大，在他不舒服的时候洗完手他就可以赶快把它擦上去，避免手部干燥又一直裂，那在裂的时候其实写功课很不方便也很不舒服，但还是得硬着头皮写功课考试吧，对吧？好，这中间我们可以大概搅拌一下，你看很快对不对，它只要温度到了它就很快就可以融得很好。你看啊，我们其实做皂很有趣，我们很多的素材，很多的油品，其实你除了做皂以外还可以作为生活防护品。金盏花浸泡油如果你
会做简单的奴役，或者这些你都可以把它做成奴役、护手霜、护手膏，都非常非常适合。甚至只要简单的油，酒精满化浸泡油跟芦荟胶相对，它就是一个很好的护手用品。在每天你可能洗完澡要入睡前，就可以按摩你的双脚，直接擦了，擦到它吸收为止。那你这些平常可能干裂或粗糙的现象，就可以得到一些舒缓跟改善。那我们剩一点点，等它完全融了，我们就可以来加精油了。没有问题，我们就可以关火。主要是剩一点点，好，一点点，你看，我们用余温去把它融了，它很快就可以融起来。这样用余温去融它，一来你的温度不至于升得太高，然后你等一下又得等待它降温才能加精油。好，温度如果降到大概55度、60度左右，我们就可以把精油加进去。好，今天我们需要广藿香6滴，薰衣草8滴，薄荷10滴。可是为什么要10滴？我想要凉一点点，我女儿说的。好，没有问题，我们就把它搅拌到完全溶解，就是也不就精油都融合在里面了。好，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倒到我们刚刚已经消毒好、洗好、消毒好的铁盒里面，好，等待它凝固。就可是一个可以随身携带、很好用的屁屁膏，或者是蚊虫叮咬的时候可以拿来舒缓小朋友的不舒服。还有就是皮肤如果有皲裂或者是一些皮肤问题，你也可以制作这一款膏，然后让你的皲裂的皮肤得到一些滋润跟改善。有没有很简单？你看啊，我们的原料、原材料，包括油品、浸泡油等等，在我们的手工皂世界里，每一个都是很可贵的，每一个都可以拿来作为生活上的防护用品。如果你也喜欢我们今天教你做的金盏花抗敏皂跟金盏花护肤膏，你也可以在课后跟着我们一起来做做看。这样大家有没有觉得很简单呢？如果你也喜欢，就准备材料跟着我们一起在线上防疫不无聊，停课不停学。板桥社区大学邀请你一起加入我们线上手作教室，线上手作教室，下次见咯。